对啊，可是那时候日本的统治阶级叫日本人做一件什么事，你知道？叫1亿元总玉税。我们中文不是有一个宁为玉碎不为瓦全吗？日本人那叫1亿人总玉税，全部日本人通通就投入战场。那所以就当时的美军说，哇，日本人现在这个领导阶级已经疯了，那只好用原子弹来制止更多的人的死。好，观众朋友，我们持续要带大家来看现在美国对于这个台海的部分，感觉有在介入这个是美国的退役海军少将他说协同作战能力至关重要，那台湾必须要跟美日同盟来紧密的合作。这一位是美国退役的海军少将，叫做蒙哥马利。他在9号一个会后的记者会就说政府各部门应对危机的协同作战能力很重要，那要提前的沟通来制定计划，确保海上的安全航行。但面对我们国军的汉光第一天呢，我们也确实看到了一架共军无人机有现踪在台海的海空域，紧贴着海峡中线飞行长达6个小时，疑似对我军来进行情报的侦搜。那因为是汉光的第一天嘛，所以这时间特别敏感。那过程当中更是多次的更换飞行编码，试图要混淆外界的辨识。那解放军火箭军的纪录片好像也疑似出现了美国驻日本基地的卫星图片。我们看到这是中国大陆官媒近日有介绍解放军的火箭军，结果有一幕被大家抓出来看，因为呢好像是美国驻日本基地的卫星影像，令外界猜测是否是作为中国导弹的目标。那有分析更指出片段的目的就在警告美方不要介入台海，不要在军事上面介入台海，否则火箭军是有能力来摧毁基地的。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纪录片虽然这一幕可能很短暂，但其实都是有用意的那美国现在是跟南海的部分好像也是有蛮强力的在进行一些讨论，包含是美国也直接表态反对中国黄岩岛新法，甚至批评是霸凌而且破坏稳定。这是美国国务院发言人皮戈特他在声明当中指出，中方这个举动是以胁迫为后盾，牺牲邻国利益带来的片面扩张。他说这项企图对印太地区带来了破坏稳定的威胁。那美方表明拒绝接受中国在民主礁强推所谓的国家级自然保护区。那北京现在在南海的下一步棋，美国智库认为是积极的争夺占领无人岛礁。好，那中国采取的手段已经正逐渐的转向低强度低调化，说中国2013年底到2015年间曾经大规模的填海造岛，透过了挖掘沙土跟珊瑚礁，扩大7处已经占据的地物，那也在它的上面新建军事跟民用的设施。那外交事务则认为说，这些单一的行动看似微不足道，但累积起来就可能改变整个区域的战略格局。好，那现在美方在菲律宾挑衅之际，有抹黑中国黄岩岛的自然保护区，那有专家有不同的意见。好，这一位呢是美国的前外事办主任杨洁篪，他就说在美国全球战略整体收缩的背景下，美国正试图鼓励包含日本、菲律宾在内的国家来进行区域挑衅，就是要破坏稳定。好，这些策略包含了组织联合军事演习，以及容忍马尼拉在南海的挑衅行动。华盛顿已经没有能力来向菲律宾提供实质支持，只能提供一些空洞的言论。杨洁篪认为这些声明就是纸上谈兵，没有任何的实际效果。好，那当然现在看到川普最近他的危机也蛮多的。现在有2架的飞机违规靠近了川普高尔夫俱乐部。那美国的防空司令部当天也出动了 F-16战斗机，在美国新泽西州贝德明斯特上空拦截了这2架违反地区临时飞行限制的飞机。好，那事发时川普在干嘛呢？他在当地的高尔夫俱乐部出席活动，但是目前还不知道这2架的涉事飞机为何违反了飞行的限制。那川普是不是又踢铁板呢？因为砸4亿美元来盖白宫宴会厅，现在被说不能盖了齁。好，那当然法院认定说他无权单方面的拆除白宫东翼
在原址来新建大约8400平方公尺的大型宴会厅。他说这个重大建设应该由国会决定。那川普得知之后，当然非常的不满，他说不公，好像政府跟这个美国这边说啊会提出上诉。那他也特别讲说啊，这又没有设绝密的军事设施，那军方跟特勤局也认为停止工程会对总统以及国家安全造成威胁。哇，一个白宫宴会厅要拉到国安层级哦，这个也只有川普做得到。好，我们看到了美国现在这个退役少将有特别提到了，台湾必须跟美日的盟友紧密合作哦。但是呢，这汉光演习第一天，大家也看到共军的无人机确实也有一些行动的部分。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这个紧密合作，我不晓得有什么效果几年前那个裴洛西来台湾以后，中国大陆就把这个海峡中线已经收掉了，然后接着以后就对台海，不管是台湾海峡这一侧，还有台湾的东侧的水域，已经实行常态警巡了，然后时常就在这边巡逻啊，而且是3合1的，也就是军舰、海警还有科研船。什么向阳红号啊，不是就在我们那个东海岸东部就在开始进行科研了吗？那请问一下，美国做了什么？美国除了卖武器给我们，可是不交货之外，那还做什么呢？都是我们出了很多钱啊，对啊，好像这个，而且这位退役的少将啊，我不晓得他在这个在役的时候。他在服役的时候敢不敢这样讲？对啊，对所以我觉得这些人基本上就是反正一张嘴嘛，随便他讲。那事实上的话，这个杨洁篪的话，他认为都是纸上谈兵啊。其实我觉得还不只是如此。其实美国一天到晚鼓励这个，不管是菲律宾也好，还是这个台湾也好。那么还是这个日本也好，那我们就从台湾的例子我们不讲，我们现在没有中线了，中国大陆这几次军演下来都是抵近啊，离台湾都已经很多舰艇，中国大陆方面提供讯息根本就已经近12海里了，对他们提供的相片，然后他每次军机照片就在我们看着我们这个中央山脉啊，那美国人在那种时候都没出生，都没有出生过。那菲律宾来讲的话，这2年的话，第一个那个黄岩岛上马德雷3号被好几次出事情大菲律宾用冲撞的方式，结果他们那些伪装的特种兵全部被中国大陆俘虏，然后呢下船的时候头上包着纱布，然后手指被打断。那前2个礼拜又一个他们也是马德雷3号上面冲出来的这几些海军陆战队的脑袋有被敲破了。美国在哪里？美国都没有出来啊，他不是有协防条约吗？那我们看这几年来的，就是这个安倍晋三开始搞钓鱼台国有化以后，我们都很清楚啊，钓鱼台的实控权现在在中国大陆在控制，365天，只有过年那几天没有海警船跟军舰在巡逻之外，其他每天在那个地方。现在是中国大陆船只对日本侵犯钓鱼台水域的船只进行驱离啊！这么多年了，美国做了什么？对，所以我觉得美国这些，尤其这种退伍少将他反正闲着没事，就随他去讲别当真吧。好，聂老师怎么看呢？好，我这样讲刚才有讲到海峡中线，请问海峡中线是什么？在2战之后，也就是美国主导，让我们讲以前的 People，这个我们讲 Republic of China 和 People of China 两边一个模糊空间，让大家心中有个默契，不要互相冲犯，那个叫做 buffer，缓冲区。现在还有吗？就像刚刚大使讲，还有吗？各位，岛链，第一岛链这样讲过去第一岛链在防什么？大家知道，也就算了，现在连第2岛链可能都防不到我们对岸它的军事实力了，还谈岛链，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有点好玩了，好笑了。不过我要讲的就是美国呢，他今天你会发现他没有办法用一己之力跟我们讲我们的对岸叫嚣他必须要拉帮结派，要拉到他认为也有力量的，譬如当然有时候他对台湾除了台积电以外，他其实军事并看不起，就是靠我。他对日本、对菲律宾觉得还可用，常常去找日本，常常找菲律宾来，我们一起来合作，联合来对中。
他为什么不敢自己来呢？都要找别人。他的意思是说，你们有切身利益啊，我在后面支持，他也不敢真正的。还要代理人，他把人家推出去。当然，他对台湾是因为你的台湾的军事不够，他会认为说你就买我东西就对了，我帮你拿笔尖，那是第一版讲，去夺对方就好了。那这次他动不动就说我们偷他东西，说不上去，真的是让人难过了。所以刚刚讲 Nancy Pelosi 不是2022年8月2号来了之后，讲不好那海峡中线不是弄光了吗？他其实 Nancy Pelosi 来就是要拿台积电过去而已。好了，我只能讲，你为什么要多打一，不能1打1？我觉得美国这次出问题了。那我们就讲，所以呢，你会发觉呢，这个时候啊，美国呢还一直到处现在放出一些我们讲认知战。刚讲到这个黄岩岛新法有没有痛批中国，对不对？霸凌，请问这个字有一个字叫霸，谁最霸？我们用客观去分析，全世界3霸，我觉得都握在美国手里。他第一握有霸权，形式霸道，甚至霸凌很多国家。各位去看嘛，委内瑞拉，你去看伊朗，你去看还有很多其他的国家，是不是？大家讲是不是非常明显？所以呢，中国只是非常清楚知道，我们现在在南海地方是亚洲这个地方去的事情，你不是要顾西半球吗？动不动来到东半球，因为我们知道对岸颁了很多法令，这种新法都在强调不准外来势力进来。你美国就是他强调的外来势力，他最要的堵绝就是这个，因为你美国的确很强大，他要堵绝你。第二个，不要干涉我内政，叫中国内政。我这样讲好了，我们台湾就是中国。中华民国就尊正以前的中国，我们今天唱的歌，中国强，中国强，中国一定强，那带的是青天白日的旗徽，是这个地被对岸青天白，那我们讲 people 留下就要拿走，两边都是中国，不管一国两制或怎么样，我觉得我们是大华民族，就中华民族。最后我要讲就是最后一个啦，杨洁篪其实我们不能说他突然跳出来在阿拉斯加，我在很经典的2021年3月那件事情，在那件事情的时候，他突然讲出一个说中国人不吃你这一套，还记得吧？然后还讲说你没有资格对其他国家说三道四，因此从此开始我很想注意他的语言。这次又讲啦，他讲得非常清楚，你又来拿菲律宾，这些都是一些空谈。刚刚讲的空谈都纸上谈兵，说不好听，你是一个区域挑衅，他就直接点美国。我觉得这些人都点到了重点，所以这些重点，我希望所有的人能够客观去看这些人在讲什么，去了解真实时事的氛围。好，佩珊主任怎么看？对，没错。其实刚刚聂老师所说阿拉斯加会谈，我觉得这是我们在研究中美关系当中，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次的会面。因为从那次会面之后，大家就可以发现到说美中关系发生了变化，谁占主导地位，我觉得大家都非常的清楚。那刚刚我们谈到说，其实这一个对美方来讲，为什么在这个整个印太地区，在南海、在台海，在这个整个亚洲区域有这样子的一些部署哦。大家应该知道，这一个美国国防部专门负责政策制定的柯伯吉。那柯伯吉在最早的时候，他曾经针对美军在整个印太第一岛链的一个做法，他说这一个解放军在发展的叫反介入跟区域拒止的战略，所以台湾美方应该要在这个整个第一岛链形成一个拒止战略。那昨天我看到说，柯伯吉最近又有一个新的一个术语出现，他说美国现在应该要发展的是这个战术核武，而不是战略核武。战术核武讲的就是说这一个比较短程的，然后攻击敌方的军事基地，它的射程比较短。那战略核武是比较大的打击敌国的核心目标这一种。那其实他为什么会这么讲？就是其实之前我们也有谈到说，美国其实它整个这个弹药库存已经慢慢的节节败退。像这一个爱国者，我们讲说战前大概2500多枚，现在剩下大概只有850枚不到。然后这个萨德的拦截器大概剩下250枚。所以为什么柯伯吉在这个时候去谈说，我们现在要把重心移到战术核武？因为你战略核武这种高科技精密的武器，其实你确实面临一个这个军工产能，它没办法跟上一个消耗的速度。所以在整个印太地区，我们就可以发现到说，其实美方下的这一些指导棋，其实是从自己的角度来看，当美方他慢慢从第一岛链退到第二岛链的时候，那在这个第一岛链，你们就必须要自己提高军费。像刚刚聂老师所说的，其实那叫联盟控制的能力，就是说在日本、韩国、台湾、菲律宾，在整个这一线当中，那美军下指导期，它可能延后，它退到一个第二岛链，因为整个战略回旋的空间不够。那第一岛链就是亚洲国家你们来束手，所以我觉得大家会去质疑说，有时候大家觉得说，美军的一个防护力，或者说美国对于他盟友的一个承诺，我觉得这个大家要特别的去仔细从一些美军的政策还有他的战术去当中，就
可以观察到说，其实都是配合美方内部的一个整个情势的演变，然后展现在他的同盟的一个部署上面。对，所以都会有一些讯号存在。对，好，那当然这些讯号大家就会开始想说，哎，如果现在要我们自己来防卫的话，那美国是不是也是实力不够？对，好，那当然大家就会有一些更多的质疑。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很多人每天都在关注美伊战争哦，但是每次都是看了一个寂寞，因为每次川普都说要打，结果又退缩了。那现在看起来啊，伊朗紧握着赫姆兹哦，这是相当关键的筹码，抓屌屌啦。那川普是不是怂了呢？我们看到伊朗的外长跟革命卫队异口同声都在呛美国。先看到是伊朗的外长阿拉奇，他说美伊目前没有进行谈判，就透过中间人传话，那只要华府继续违反了6月签署的临时协议，德黑兰就不会跟美国来谈判。那革命卫队的发言人则说，我们目前的策略就是继续控制赫姆兹海峡，直到美国接受我们所有的条件。对我们而言，这条海峡如今不只是一条航道，而是一个战区。哇，至关重要，因为发现美国的软肋就是赫姆兹海峡。好，那川普现在对于伊朗拒绝跟美国谈判，结果他的态度又软化了。他改口，我们正在放缓步调，从军事攻击改为了半谈判的策略。川普说，美国正在低调的处理，事情会解决的，事情总会解决的，这就像是一盘棋局。好，那目标下修，我们看到的是传出川普私下有松口。这个是《华尔街日报》说，川普一直在为宣布伊朗战争胜利来做准备，但前提是德黑兰要全面的重新开放赫姆兹海峡。他私下就曾经向幕僚透露，就算没有达成核协议，他也愿意的退出战争。好，所以看起来这退场的条件是不是也曝光了呢？好，所以我就说打了一个寂寞嘛，其实早就应该这样啦。你打了半天，美国的国力消耗这么多，还不是回到了原点？好，所以呢，到底谁才打不起战争？美伊战争的最新消息当然就是刚刚一轮说的，低调处理伊朗，改用经济闷杀。所以川普还有其他招因为他想说伊朗现在没钱付军队的薪水了。美国在观望伊朗的非常严重通膨跟资金短缺，他说伊朗的经济情况非常糟，无力的支付军队薪水。那美国的海上封锁加上伊朗的政权的经济危机，那伊朗现在这让美国的弹药有断层，所以华油就说五角大厦勒令国防承包商在21天之内就要交出增产的计划。好，看到美国国防部的副部长范伯格在5号就致信国防的企业领袖，要求他们在21天之内要提交一个大幅推进更快、更积极交付的进度的扩产计划。好，明言说长达数年的研发周期不可接受，必须要有立即加快的项目，并扩大产能。好，有点揠苗助长的味道好，五角大厦要求美国军工巨头加快扩产，飞弹防御跟卫星的通信成为了最大重点。看起来这2项就是美国现在最短缺的。那美国是不是也急着跟中俄来缓和关系呢？还是先看到伊朗战争烧掉了美军的武器，亚洲的备战也被抽走？纽时报道说，这场战争造成美国的弹药库存下降，那美军也因此延后了向欧洲以及亚洲客户交付部分的武器。好，那这个中华民国就是受害者了我们好多武器都还没有收到。那现在也看到分析家说这波的消耗对于美国的核武以外的传统核阻能力造成了一个世代的毁灭性打击，对北京还有莫斯科做出相关决策的影响可能会延续数年。尤其中国大陆跟俄罗斯未来在盘算与美国发生潜在冲突时，将跟有恃无恐。好，那我们说到 FBI 局长帕特尔任下他其实跟中俄建立了执法合作。那过去1年内跟中俄建立了新的执法伙伴关系，以共同打击包含芬太尼、网络诈骗还有儿童性剥削的跨国犯罪。FBI 人员也前往中国就相关的案件合作来分享情报。那 FBI 跟中国官员在协议下还曾进行联合突袭的搜查以及逮捕。
好，所以才被人视为说啊，美国虽然在这个军事上面越来越退却之际现在跟中俄可能有在私下修复一些关系。那我们还是看到了这个荷姆兹海峡，看起来现在就是美国的一个大软肋伊朗跟这个革命卫队也深知这是美国最大的痛处，所以看起来也是抓着这不放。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现在华府一些传闻都对川普想不想继续打这场这个跟伊朗的战争画了一个很大的问号。因为他的参谋总长联席会议据传在重要会议里面公开这个建议川普要想办法退场了，这场战争不要再打了。这个建议的话，它的分量比其他非军人的建议都有利得多。因为战争是军人在打的，不是别人在打的，打下去，有利还是无利，还是那军人最清楚对，旁边人说起来，包括川普本人都是些大外行，那他在这个在那边精算政治利益，可是战场是战场的规则在决定的，打得赢打不赢，或者说会拖多久，这些军人心里都有数的。那现在这个除了这个美国的参谋总长联席会主席叫丹凯恩在传闻是公开开会的时候就叫川普不要打了退出了那美国的财政部长这川普面前的大红人也出来讲话，他说他这个讲话我认为是比较间接的一个退场的一个讯号。他说现在的情况。荷姆兹海峡的战略重要性已经不复存在了，没有那么重要了，所以意思就是说不值得打了。对，这个话从这个贝森特嘴巴讲起来，你不要晓得贝森特做官最厉害的，他知道他老板的想法。要什么？对，他如果这样子讲，不是川普心里面的想法，或者川普曾表达过的，或者说是甚至川普叫他讲，他不会随便讲，而且他是负责财政的，怎么会去搞这个美伊战争呢？可是他也出来跳出来讲话。那另外一方面，昨天前天又传出来，伊朗好像要同意说，好了，荷姆兹海峡我不收钱了，那这种一个让步的话，那可以这样，可以让川普可以下台了，不，就是说可以不是下台，而是从这个下台阶了，因为川普就需要一个体面的说法能够离开。所以，那川普事实上的话，从上一次在这个叫嚣这个明天晚上就打，后天晚上就打，到最后突然就不打的情况之下，那我觉得就变成就是说他在找一个机会退出了，然后他又开始对格陵兰又有兴趣了，所以好斗的人在一个地方打输了，他要另起战场，可能就在格陵兰。不过现在中东的情势看起来都已经在做准备了。我们前2天才在讲的，土耳其、沙特跟巴基斯坦已经成立了这个类北约的军事同盟了，都已经对美国的战败跟美国的退出中东地区都已经做准备了。所以我认为这个美国退出这个美伊战争已经是倒数计时了。好，真的希望是如此不然这场打这么久，接下来恐怕还会爆发更多的能源危机这牵累到是全球大家。好，聂老师怎么看 ？OK， 我觉得真的是期待它快点结束，因为2月28号当上了谈判桌的川普非常信心满满，用他交易的艺术的想法，我攻击再攻击，我永不会输的。哎呀，我再怎么样都不会错。一谈下去，没有想到伊朗不赞成。他开始毛了，你敢这样子对我？你知道我是谁？我跟你讲，我刚刚讲的霸权嘛，就开始我要打你，就开始打了。我轻而易举4天，后来讲1个礼拜，后来怎样，很快就结束。结果到现在，他真的忙了。您知道吗？我有很多朋友都曾经讲过，我们来分析，我们这个人生都会失败，最失败的有哪几件事情？有人甚至在婚姻失败，有人在感情失败，都有失败过，或生意失败。川普我看他细数他的失败是很多，他以前倒闭过很多次嘛，从1998到1992年不是宣布这个6项资产这个破产吗？那个失败对他来讲，其实比上伊朗，他真的是 piece of cake 了。这次川普就是他碰到这件事情是完全想不到大失败，你还要这种交易的意思说你死不认错，那永不认输吗？我觉得他输了，可是他要面子嘛，就像刚刚讲要给他下台阶，很清楚的。他要的4项东西完全没拿到，要人家停核停了吗？要人家限制飞弹的制造停了吗？
要人家不要再为代理人打仗，你还帮他告诉以色列不能再打黎巴嫩。第4个，你要完全自由航行的荷姆斯海峡，这个就要看你怎么做，伊朗再怎么听了。所以伊朗呢，虽然士气比你高，但虽然他的军事力量比你弱，只要他士气在，波斯帝国精神在，我跟你讲，他要的4样东西。第一个，我要你停火，永久停火，要国际保证。川普好几次想要做，但是他怀疑你做不到，他不相信川普。第二个，要解封你的经济制裁，要解冻我的在中东的资产。川普也都说了好几次我要给了，你看伊朗多嚣张啊！最后一个，我还要控制荷姆斯海峡，最大不了跟阿曼一起 share 我的这个以后的经济收入，因为他需要钱啊，他要发展。川普不能让这一块，所以这一块是他第4个人最难瞧的。现在川普都必须让，只有在这一块，当伊朗只要说好吧，我不收钱，顶多是打回原点而已。当然，死伤是已经死伤一些，打回原点，川普什么也没拿到，还讲不好听点，也失落很多。我现在要讲的是，美国这个霸权人家被人家看穿，尤其中国、俄国都在看。他外面穿着非常漂亮的西装，就像我这样好了，都不漂亮。我里面打开可能是破的，我这破裤子、破衣服。我要里面又老又旧，可能穿了40多年了。美国真的穿好几十年，军事基地这就都这样嘛，又破又旧。最重要，他没有钱买新衣，你知道吗？这更惨，他只能外面包装。为什么他真的就被人家看清可怜？所以人家真的有恃无睹，真的是变这样。他还必须以后要跟中俄尽量拉好关系。他不拉好关系，我跟你讲，他能力已经不够，只有表象。我就要讲，他还做了一个动作。要是军事基地，我们这次最惨就是一打才知道，不打不知道，一打才知道我们这么弱啊！我们的商品就这些而已啊，这弹药就2000多个爱国者，一打到一半，我进去又打掉2/3，我还能再打吗？消耗战被我打得完全打不下去。他说我们要快点生产，你说快就快吗？用嘴巴说最快，川普一直用嘴巴说。我问你啊，制造业都已经空洞化了，你怎么快呢？请问美国你还要相信多少？我跟你讲是此消彼长，国际就是一个 cycle。我们看过去历史到现在，我们再往回去预估 predict 未来的10年、20年、30年，各位去看，校长你就会发觉我们现在讲的都已经看到未来了。好，最后我们请佩珊主任。对，其实刚刚这一个我们讲说谁打不起，斯德哥尔摩和平研究所他公布一个军费支出，他说美国在这个战争军费当中花的经费大概是占它 GDP 的大概是3% 左右，那伊朗大概占2%。那另外我去查其他的数据，这一个乌克兰大概花最多，他花了他 GDP 的40% 在战争上面。对，但是俄罗斯只花了8%。那你看，相较于这个俄罗斯的8%，伊朗其实才花2%，所以我觉得谁打不起，我相信伊朗还是有足够的这个金援可以去打。那刚刚我们谈到这个大使谈的那一个麦加共同防御协定，我觉得非常的有趣，因为当时为什么会有这3个国家？因为这个土耳其它是北约第2大军队嘛，然后沙烏地阿拉伯它拥有这个，它是全球最大的石油出口国，再加上我们讲说巴基斯坦是伊斯兰教里面唯一拥有核武的国家，所以这3个逊尼派为什么要组成一个共同防御协定？因为他们觉得，如果美国现在这个战场的泥淖里面，美国的这个美军的承诺如果没到位，那我们要自己共同防御。可是很多国际的军事专家就很质疑说，好，那如果像这个巴基斯坦跟印度去年也有边境的冲突，那他们2个如果又发生战争，那要启动共同防御条约嘛？然后这一个我们讲说土耳其又境内常常有库德族的一个武装的冲突斗争发生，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其实他这一个共同防御条约看起来应该是认为说，我们透过互相的一个保证，互相共同防御，可以降低美军可能他的这个防卫保护不到位的时候，我们可以自己团结。但问题是它的适用性，万一真的说我们讲说这个土耳其是北约最大的第2大军队，那如果土耳其遭受到攻击的时候，北约要不要出动？我觉得这个后续可以再观察。那另外我刚刚讲说，其实我觉得这个刚聂老师说川普是一个会谈判交易的艺术，但我都觉得说，其实企业的谈判、商业谈判跟外交谈判不同。我们发现说，他每一次tackle，为什么？因为他又碰到了钉子之后，他又撤退。包括说把伊朗打回这个原始的古文明，再消失，让它整个消失，然后发动2战之后最大的军事冲突，后来都缩手。对，因为它必须考量是美国的期中选举、民生消费，还有能源高涨的问题，所以大家就认为说，其实就这个谈判整个棋局上面，
伊朗明显比川普会谈判，因为他知道我只要控制住赫尔姆兹海峡，西方会痛，美国的消费者会痛，那你川普美国就必须要低头。带你抓拿事件真相，掌握政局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加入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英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驻纽大使谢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还有淡江战略所副教授高佩珊老师，一轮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淡大财经系教授聂建中。一轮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我们持续带大家来看啊，因为汉光的42号演习还在持续当中，这一次比过去的规模都更大，来到了10天9夜。好，所以我们看到了第一作战区也实施了耀玉火箭实弹射击，状况就是模拟敌军对澎湖地区快速的突击上路，展开应变质变的作为，也对来犯之敌来发起攻击。好，赖总统啊，在第一天的时候，我们看到他万军这个演习计划的时候啊，就已经在这个演练上头了。那他几乎每一天都会来进行试导。第5天，昨天的时候，他也冒雨来试导耀玉火箭，海上的打击到纵深防御，验证整体的战力。那他就是要实地的了解桃中作战分区的火力整体运用跟守备地区的作战规划，同时也颁发了加菜金来卫冕参演的官兵。好，那当然有网友觉得每天这样排演剧情不累吗？因为当然就是设定好的剧情跟脚本嘛。那当然也有人关注的就是美语老师因为呢我们的国防部长顾立雄啊，把美语老师这句话要上了媒体版面之后，大家更关注了就说那美语老师有没有在旁边督导好，那当然汉光演习啊，这几天也发生了好多意外的事故那昨天这个哇好惊险就是8寸的榴弹炮甩飞滚路面军警急封路。一轮昨天也看到之后有点吓到还好没事情。好，那这是载运炮兵8寸榴弹的军用卡车因为它是一个过弯因为速度太快了以为头文字 D 吗但是呢它里头的这个多枚榴弹就滚出了车外，还掉落到路旁的水沟幸好炮弹都是未换上引信，所以没有发生爆炸。好，那陆军后勤指挥部说啊，疑似是因为系固带快速的锁松脱来导致将纳入演习结束之后的检讨要项。当然有人想说啊，果然演习很重要。那也有人说啊，靠口号来进行军购抗中跑台训练跟素质，那也变干呢那有人对于这个演习上面有一些这样的插曲啊，就觉得也蛮不应该的因为这个是非常严肃的演习。好，那除了台湾现在在进行的是汉光演习之外，大家也很关心日本因为日本在9号的时候长期举行了原爆81周年的纪念活动。那很多人的印象就回到了2战时候，因为美军这个打了2颗原子弹，长崎跟广岛嘛那当然现在这个时间点也被关注，因为长崎市长铃木实朗在和平宣言当中啊，他怎么说他讲了蛮大白话，他明确的指出原子弹是由美国军机投下，甚至还警告全球依赖核威慑那反而会升高整个核战的风险。那大家也很关注高市早苗讲什么呢他有趣嘛，他的全文啊则没有提到美国。那对于备受关注的非核3原则，也延续在广岛典礼的时候表述。那只有重申啊，日本目前仍然坚守相关的政策，但没有像历任首相般明确的承诺，未来将继续的坚持。那又加上近期日本防卫省的一些涉核言论，所以引发了外界强烈的关注。那我们就来看其实高市早苗出席核爆座谈会的时候，国会代表称请务必推荐大家来参观原爆资料馆。结果大家就发现高市啊，竟然轻轻的叹气，还露出了一脸不可置信的表情。网友看到就数给呢说啊，看来高市完全没有与公众互动的意愿。那因为高市现在走到哪里都会有一些不同的观点啊。那他尤其不管是穿着或者他的表情都备受关注。好，另外呢，高市啊在长期和平祈念的仪式上面鞠躬致意的时候啊，其实还露出了一个神秘的微笑。好，就是这张。那日本网友现在看到之后就觉得啊，好像暴露了一个真面目。这是代表什么？
高市在每一个场合做什么都不对，可见他在国内的支持度真的是在往下走的吼。好，那我们看到日本民众啊，他对于高市早苗又再一次的把日本拖向一次战争，他认为要阻止。好，我们看到哦，这是参加反战集会的日本市民喊着什么呢？好，其实这是讲反对侵略战争，反对高市早苗。好，我们知道二战的这2颗原子弹对日本人来说非常的伤痛。那后来当然也是起草了这个和平宪法。那到现在似乎这个要有转换了。对很多日本人来说觉得好像会有战争的既视感，其实是很反动的啦。那原爆81年，永和议题升温。现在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也特别的说，日本执政当局近来企图的整军扩武，寻求美国强化对日核保护，图谋突破无核3原则。那首相官邸的高官甚至叫嚣谋求自主永和，毫不掩饰再军事化的野心。那台海的危机到底高市能不能顾到呢？因为毕竟他曾经说嘛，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现在有近半的支持，台湾有事，日本出兵但是专家泼冷水，因为台海若爆发战争现在确实有近半的日本人支持自卫队行使集体自卫权。但真的与中国军队交火之后有专家问那要怎么结束？这位专家他说高市谈的是战争如何开始，却没有说要怎么结束。参战不是能不能出兵的法律问题，其实后续还可能重创日本经济，届时恐怕陷入想退出也退不了的窘境。历史可以借鉴哪一场战争呢？就是最近期的中东战争。美国只知道开始，却不知道如何结束。现在不就是歹戏拖棚，拖到现在，川普也无法下台。好，我们看到了汉光演习，再看到了日本的部分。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汉光演习这个要8天当然剧本很多啦。不过看到这么赖清德这么身先士卒甚至我觉得这个展现的这个对这一场战争的这种热衷我看比我们士兵还更热衷，这个不晓得是该喜还是该忧。我想现在这个国家麻烦比较多的地方，都是这个领导人都是在从事战争业务，或者对战争有兴趣。像美国来讲的话，川普每天这个从委内瑞拉打到这个伊朗，现在还想格陵兰，还想格陵兰，可是美国老百姓生活好像越过越苦。对，日本也是一样，日本这个国家日币都救不了了，还要救台湾，你相信吗？对不对？他们这个想是可以这样想啦，反正思想自由，不过你有没有那个能力？而且日本现在这个过去的封建社会它这个武士阶级还有那个统治阶级是主宰一般平民的。日本的一般平民是明治维新以后才有名字的。以前连名字都没有，这个高度封建的社会，所以这些领导精英就把老百姓的支持或者盲从当做什么？当做理所当然。可是日本这些年来，这个尤其这个和平宪法以来，带给他们最大的利益就是日本的平民阶层，还有就是过去的这些中下层阶层。那他们觉得，他们为什么要为了这些上层的武士阶级或者贵族阶级去把他们的性命当做这个不值一文的抛掷出去？那最后呢，一场空。日本的这些统治阶级做了一场大梦，最后怎样？被人家用原子弹伺候。那可是日本对于原爆的问题呢，他常常就讲说我是受害者，他都没有去反省说为什么原爆发生在日本，没有发生在其他的国家。那就要对这个历史要比较清楚的认识了。因为日本在已经战争已经越来越打不下去的时候，当时台湾是日本的殖民地，听老一辈人讲说，日本人已经在台湾叫这些台湾的这个日本的臣民就是台湾人，那时候说日本人把家里面的这个铁锅铁铲都拿出来熔掉，去干嘛？去支援前线打仗。然后你有金牙银牙的通通拔下来去奉公，去这个效忠天皇。那打到最后怎么样呢？还是怎么样？还是最后还是日本还是惨败对，可是那时候日本的统治阶级叫日本人做一件什么事，你知道？叫1亿元总预税。
我们中文不是有一个哈，宁为玉碎不为瓦全吗？日本人那叫1亿人总玉碎，全部日本人通通这样哈，投入战场。那所以就当时的美军说，哇，日本人现在这个领导阶级已经疯了，那只好用原子弹来制止更多的人的死亡。而且他偷袭了珍珠港嘛，因为实际上讲是差不多4年前啦。那到了最后，美国不断的反攻，到最后日本已经要穷途末路，还要1亿人总玉碎。那要制服日本，人家说，那你如果说再跟日本再去进行路面战，那死伤多少人？而且死的大部分也是日本的平民啊。所以呢，就用了原子弹，那制止了更多的伤亡。日本从来不这么讲，日本就是说我是受害者。高市早苗只是他现在有求于美国，所以他就没有说是谁投的。那谁投的有关系吗？这是为什么会发生这件事情？我觉得才是应该要去反省的。那问题它的反省方向就会造成现在第2次军国主义复苏。那最后造成日本的平民最后还是受苦嘛。对，所以你看日本的平民就一般民众非常反对现在这个高市早苗要做的事情好，佩珊主任怎么看呢？对，没错，像刚刚这个主持人谈到说，其实日本民众非常的反战。我记得去年的这个时候，我刚好在广岛，然后那时候是原爆80周年，非常的静默，大家都在反省。那其实我觉得对民间来讲，所有的民众他们害怕的就是过去那一种阴影，如果再次发生战争的话，会有多么的严重。然后你会发现到说，整个日本的氛围，它一直是反战，然后一直希望说不要去解禁，不管我们讲说这个什么非核3原则，还是修改安保文件3文件，或者修宪，但是你会发现说高市政府一直在往着好像违背民意的方向去走。我觉得他这个执政权会多久？我觉得这个是要非常小心的。你会发现到说，不管是日本最近的民调，或者媒体对他的一些报道，像刚主持人有讲，他的任何一举一动全部都被放大检视，包括说熊本这一个他去赈灾慰问的时候，在办公桌上面跟民众好像是在面谈的方式，那媒体就抓出来说，过去2任天皇跟皇后他们是跪下来去跟民众来进行一个慰问，所以媒体就开始放大说，他对于这个民众他没有充满一个怜悯悲悯。那他最近的民调，我们可以交叉比对，发现说，在很多份日本的国内民调，他的这个民调确实已经到了这一个黄金交叉期，就是他已经下降到50% 以下。所以我觉得对于他来讲，他一定是想说，如果我把这一些所有反我的政策，我去继续加强在对外政策上面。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说，他们现在对于日本，对于说所谓我们讲说非核3原则嘛，不引进、不制造、不拥有。那但是我记得他之前有出过一本书叫《国力研究》，他在当中就谈到说，如果我们在美日同盟的这一个原则之下，那如果美军进到日本的时候，譬如说核潜艇来，那这个时候我们就不可能说不引进，所以可能就在这个部分上需要做一些修改。所以你可以发现说，他的一个整个外交政策，或者我们讲说日本的军事战略，在他的主导之下，已经从过去的专守防卫走向这个主动嚇阻。那问题是我们常常觉得很吊诡的，就是说当时对日本投下原子弹的是这个美国，那川普又念之在之的是这个日本偷袭珍珠港，所以川普讲了很多次，可是高市他就在这一次的纪念上，他并没有提到这个美军的一个问题。但是你可以发现到说，从过去走到现在，大家最在乎的，特别是中国大陆的一些民众，还有他们的官方政府，都认为说日本并没有道歉。像刚大使讲，德国有道歉，德国有反省，但日本并没有反省。而且你好像慢慢的在解禁，试图要去挣脱过去在2战之后对于日本这个核武发展，或者说我们讲说他所有的国防安保政策受限的一个状况上，你一直在往主动嚇阻。那其实我们在这个国际关系上面有讲说一个自我实现的预言，自我实现的预言解释就是说，如果你一直认为说什么事情会发生，然后你所有采取的动作都是往那个方向，它最后可能会发生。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中国大陆一直认为说，日本把这一个中国大陆视为最大的一个战略威胁。他在这一次的国防白皮书当中，防卫白皮书当中也有谈到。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是日本自我的想象。
对，然后他自我想象，他就往这个动作迈进，对，那当然就会让旁边的这个国家警铃大响嘛，吼，所以整个局势看起来，你看我们的第一岛链这个台海氛围不一样喽，吼，俊忠教授怎么看？好，那我先讲一下日本。日本有2个地方，当然在8月6号1945年以及8月9号1945年，分别丢下了所谓的这个 Little Boy 小男孩以及胖子，炸毁了这2个城市。那么城市几乎全毁，那么人的伤亡呢，统计是从7万到20万人之间不等。这样的一个伤亡，的确，日本的确是一个受害者。但是他为什么会这样受害？当然，我们就讲你咎由自取，我只能这样说。当然，他为什么最后会投降？当然这是一个笑话，就是说，当他原来还不愿意投降，当这个美国说哦，我们还有第3颗哦，你还不投降啊？他们还是存在那种军国主义，说我们不能投降，就那我们要炸第3颗，你要炸哪里？听到了是要炸东京，吓到了 Tokyo 哦，那我投降。好了，不管真真假假，我要讲是长崎这个地方我太熟了，从2003年到2017，我这里我是拿克萨斯 University 经济系的一个讲座教授，我去每年都去，而且带10几20个学生去。那边的副校长啊，这个校长跟我非常好，每次都带我去叫3S， 长崎有非常有名的3S， 就是 Sight， 就是路边看景象，还有一个就是 Sea， 它就是海边的城市。而且呢，当然还有一个叫 Slope， 颠簸很多啦，很多山坡。当然，我们觉得最让人印象深刻就是叫平和纪念馆，他们和平叫平和。刚才有看到哈，你看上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东西，我照了很多相啊，我学生也在那边照很多相，那就平和纪念馆出来的地方。我要讲是这个地方你去的话，你一定会非常临近，你也知道一去你就知道战争多可怕，你应该不该再挑起战争。可是高市的言行走到这一端，你会让大家害怕。我跟各位讲一下，我的认为日本人是2极，不是都反战。有一种就是军国主义思想过去的人，他们过去的思想非常清楚，就忠贞爱国，就是一个忠这个字。第二个就是皇国思想，也就是帝国主义。这些人在1961年出生的这个高市，就是那个时候受训的。这些人里面最军国的这些人，因此他现在上任了，他就会想要恢复那个样子。要不是日本现在的气势没有以前强，否则的话，现在推的可能还不止如此。所以现在日本呢，他想要推，但是在国际，尤其对岸这个中国的势力价值慢提高之下，他其实想做不敢做，这是可怕的地方。可是他的影子给大家看到，反战人士当然就会出来。我先讲一下，1980年之后，日本的资本财不管电气、汽车都走到了一定的高峰。请注意，日本人开始走小确幸，做个面包师傅，做个巴士司机都可以，就不愿意为大企业或为国家拼命了。这样绝对反战。所以在45岁以下，就可以去算一下，在40、45岁以下的人，大部分都走小确幸路线，都是想要生活好。所以1992年，克林顿的竞选口号非常清楚啊 ，Is the economy stupid？ 就这么简单。问题在经济，你搞军事，你把经济搞垮了。现在日本现在有这样困。第二个，我要讲另外一个好玩的地方。我在卫武营受训，我们以前嘛，哈，我原来想当宪兵，当然我家人体会要当宪，就后来在步兵。好，步兵里面7个字，我永远不会忘：攻防搜索招追退。什么意思呢？我们当时军事演习，或者是叫兵役推演或者战略这个攻击的时候，最重要就是敌我接触，我们侦察交火的时候，我讲哈，甚至当你败退了要后撤的时候，他的招式要很完整有策略的。台湾现在演习，我觉得很奇怪。掉漆，前一阵子一下子装甲车掉了一个什么这个什么门的边门，一下子 F16还会飞出去。当然 F16很可怕了，2018汉光也坠了一只嘛。那这个今年1月6号不是有一个上那个吴少校，这次不是那个也坠机。现在一个重点就是，你现在呢炮弹自己掉下来，你不让人家害怕，而这个是连自己的治理都搞不好，你怎么去？刚刚我讲的敌我接触呢，侦察搜索那种综合演练，你怎么去玩？你连自己都搞不定，将来真打起来。我就承认，那真的会被世界看成为笑话，所以我觉得台湾在很多地方要认真一点。好，我们当然不希望有战争发生哦，就像是这个专家打的，如何开始很容易，如何结束才最困难。休息一下，马上回来。